当我没告诉男朋友，我爸在这。哎呦我，哎，累死我了。啊，想一想我啊。我还学的。啊！对对对，老咱进屋请，万一有别人看见什么？哎呦，进门口再进。不是，怎么了？媳妇儿，喂，最喜欢的口味冰块加满。你怎么知道我要喝奶茶？你的小心思我还不知道。老婆今天外面可热了，是，请我一口给我加加温。不行。这还挺好，怎么还是今天这么不主动呢？你看，在家他是这么对你啊？爸，我们这不都是要结婚了吗？不是，你要结婚了也不能。哎呀，爸，你今晚留在这儿吃，我让南波给你做两个好吃的。媳妇儿，下吧。你俩都吃方便面呢？哎，也不是，天天都吃。你给我过两杯舒爽的，来来来。这什么意思啊，媳妇？这是我新买的小玩具啊！看你这快递这么多，大包小裹的啊！我这个给你当快递车了啊！对我姑娘好点啊！还有，你这过来跟我说事儿啊！好事了，你现在名下有几张卡呀？就一张工资卡搁头那呢。以后缺钱了跟我说啊！啊，别老吃那不健康的啊！瞅瞅啊！啊，这样吧，这个黑色的给你用吧。行，这黑的太够用了，爸这。都不知道说啥，感谢你了。啊、咱也回家吃好吃的。爸说了，必须让咱俩吃好吃的。谢谢爸。